作為五月天嘅長期樂迷，呢場演唱會真係俾我邊唱邊感動落淚。從紅館到啟德體育園，每一次五月之約都充滿青春回憶。呢次首次體驗包廂，感覺非常值得。我哋大約5點便入場，戴上手環之後即可自由通行全場。穿過層層樓梯後，終於揾到包廂。一打開門已被驚喜到。食物選擇豐富，紅白酒隨意享用。邊吃邊拍照聊天，氣氛就好似參加一場大型聚會。視野開揚，舞台一覽無遺，燈光同埋音效比紅館更震撼。雖然頂蓋冇打開有啲可惜，但演歌環節真係非常之感動。每一首歌都勾起青春回憶，每一句歌詞都直入心坎。五月天嘅音樂一直係我生命中最動聽嘅旋律，不知不覺已經25年。出年5月再見。